那假设啊，这个地方啊，看这个地方，这个地方的意思就是 VDS 会等于 VGS 减 VT， 对不对？这我们刚才讲过了，这条线它的意思就是 VDS 会等于 VGS 减 VT。那如果是这个样子的话，你把它带到上面去，就得到一个很简单的 IDS 就等于1/2的 Km 平方Km prime W over L， 然后 VGS 减 VT 的平方。好，记住啊 ，VT 是一个 constant， 它是一个固定的，就是这个是公式提供的。好，我们再看下一页。好，这下就有一个这个一个糟糕的一个式子出来了。这个式子就是说，这个东西是一个抛物线，对不对？这是个抛物线，它应该是往上这样扯上去，也就是这个VGS 就是那个这个 gate。好，我们再看下就是 gate 上面的，好算了啊 ，gate 上面的电压如果越来越大的话，电流会越来越往上升。那这个点呢，各位慢慢就注意，你永远看不到这个式子，永远看不到。什么理由呢？就是当我讲这些东西的时候，好，我们再看前面，再看前面，再看前面，啊，就看到这里。当我讲这个式子的时候啊，各位注意到没有？这个上面呢没有连任何的东西。上面会不会连东西呢？就是说你会不会连一个玩意儿上去了？那它上面说没有连，它就会变这个样子。那没有连这个可不可能？没有连就是没有 load， 没有 load， 没有载荷，没有 load。那一个 transistor 这个没有 load 是很奇怪的，那不可能的。所有的 transistor 上面都有一个 load。那这个有一个方法想你就懂了。就问这个同学，马达上面可不可以没有 load？ 一个马达你让它转，可是你不让它有任何的 load， 可不可以？马上就烧掉了。比方说你的有个简单的方法想，你在汽车里头，你把那个有一个那个带子把它剪断它，你去看你的那个马达就烧掉了，马上就烧掉了。没有 load 这个是最犯大忌的，就是一个系统没有 load， 这是犯大忌，马达就会的快得不得了的转，那时候它一下就烧掉了。所以马达上面一定要有 load， 就是要有一个负荷，对不对？那 transistor 也是一样，要有一个负荷。所以我们现在看到了，再下一张大概就有了。再看再下一个，好，再下好，大家看啊，这个就是我讲的这个 transistor， 这是 transistor 哈，大家看啊，这是一个最基本的 circuit， 最基本，而且这个我可以告诉各位，我可以告诉各位，这就是 amplifier， 放大器就是这个，就是右边这个图就是放大器。等下一章我们就讲到了，这个就是放大器。那这个放大器啊，就是这个 gate 上面有一个电压，大家看啊。当然，这放大什么东西，这个你觉得好像想不通，不知道它放大什么东西。那是因为我们这个放大的信号还没有进来，可是这里一定有一个电压。那这个就是偏压，就是 VGS。为什么呢？因为 S 是接到 ground， 那这边也接到 ground。OK， 那有的人呢就想到了，就是这个地方就接到 source， 就是这个地方。就是接到这个地方，这是一样的。当你说这个有电流流过的话，这个不可能，因为这上面没有电流。OK， 所以如果有电流流过的话，就不得了了。我可以告诉各位，因为这 gate 就跟有电流流到 source， 那这个就是非常严重的事情。好，底下大家看啊，这 drain 并不是就到此为止，它一定要有一个这个要有一个。power， 懂不懂啊？这个 transistor 它不能没有 power 的，就是你这个大家懂不懂啊？就是这个其实这种东西叫做 active element， 就是它一定要有一个
这个电压给它，它才能 work， 它不能够没有电压的。那这个电压呢，叫做 VDD， 记住，大家永远记住，全世界的人都把它叫做 VDD。这个 VDD 啊是不能直接接到这个 drain 的，中间一定要接一个 RL 就是 load， 就是一定要有接到一个load， 这是规矩啊，这个你们要懂得。所以我们看到啊，这个是一个我们最后常常会用的一个 circuit。再讲一次啊，这个 gate 啊就连一个偏压 bias voltage。那顺便讲一下，这个大概啊，这个以我们这个 model， 这个当然各个model 不一样。这个 model 是谁给的 ？model 是那个公司给的，对不对？他说我要你。我给你一个东西，你大概你就用这个就可以了。这个 model 就是就是刚才讲那些 curve 啊什么东西都是他们给的。那么这个大概是0点几，这个呢只有3点几啊。我们的 model， 我们这个 model 是 TSMC 给的，TSMC 已经不用了，所以我们尽管可以用它不会管。对，而且全世界的大学。我可以告诉各位，现在全部都是用的 TSMC model。为什么？因为他常常要训练这个学生啊，熟悉 TSMC 的规矩。因为他们做的东西出来都是送到 TSMC 去，所以 TSMC 就是在全世界都是 dominate。人家这个大学教这种东西的时候都是用这个，所以这个只有3点几、3.3。有的时候我们看到书上什么20几啊，什么这些都是过去的事情了。我们现在这位同学是学电机的，我问你，你在 chip 里头会不会有高电压？不会啊，懂不懂啊？你可以想象得出来嘛。一个 chip 它所能够用到的电压是越小越好，越小越好，电流也是越小越好，这样子是不会发热，对不对啊？它消耗的电，我顺便讲一下啊，这个现在的一个问题就是这一点，就是你要设计一个这个 transistor 什么东西，就是电流又要小，然后电压也要小，那这个样子的话就会省电，省电对我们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非常重要的。一个手机，我举个例来说，你每天都要去充电，还是你搞很久才要充一次电？那我们这样讲，那个搞很久要充电，那是比较好的手机。OK， 所以我们现在要知道啊，有一个 VDD， 这是高电压，这个是低电压，这是0。OK， 中间有一个 RL。好，底下就来讲哈。那这个，等一下，这个2点的电压 VDS 的电压，它就会等于什么东西呢？等于 VDD， 就这个电压减掉这一段的电压。就是电流流过 RL 的电压，电流流过 RL 很简单，就是欧姆定律 IDS 乘上 RL， 然后把 VDD 减掉它就对了，对不对？大家同不同意啊？这是个很简单的一个式子。再讲一次啊，这个2点的电压就等于 VDD 减掉 IDS 就是它所流过的电流，还有这些都是直流电。现在讲的都是直流电，乘上了 RL 啊，这就是了这个式子。如果你去把这个式子啊，把它画成图的话，什么样子？那这个是 VDS， 这个是 IDS， 这个一旦有了这么一个关系啊，就是这条线，这个是很容易的。这是一个一个直线方程式啊，就是2个变数，一个是 VDS， 一个是 IDS。VDD 是 constant，RL 是 constant， 那这就变成这么一条直线 ，OK？ 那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一条，我们叫做 load line， 记住啊，大家看到没有？这个叫做 load line。那这条线呢，就是 VDS 等于 VDD 减掉 IDS 乘上 RL。好，这个直线呢是相当重要的。这个 load line 有什么关系呢？我们再看下一章。我们看啊，当初啊，我们说这个 transistor 有一个这样子的 IV curve，
所以这个 IV curve 出来以后啊，你就不晓得到底这个 transistor 里头它的 gate 它的这个 VDS 是多少 ，IDS 是多少，你都不知道。现在我们就知道了，为什么？因为还有这条线，这条线。那这条线呢，跟这个 IV curve 一定会相交，一定会相交。这个没有理由说是它不相交。随便你这条线是什么样的，你就往这边走，当然不可能了，它也是会相交。所以它会相交，一相交以后 ，IDS 啊就出来了，然后呢 ，VDS 也会出来了。那么这个 VDS 和 IDS 啊，我们都把它叫成这个叫做 operating point 啊，各位要写 operating point， 就是我在哪个地方 operate， 这个对我们很重要。顺便讲一下，这些都是 DC 啊，这些都是直流的，是直流的。也就是说啊，好，我们再看前面一页，就是这个 transistor 啊，这个 circuit， 这已经不是一个 transistor 了，这是一个 circuit。有了这个 RL 以后，有了 VDD 以后啊 ，VDS 我们就可以求出来。还有一个就是 IDS 也可以求出来。至于求的方法，大家看啊。再看下一页，就看下一页。这求的方法就是看这条线，有了这条线，有了这个 curve， 这个就求出来，这个也。所以千万记住啊，我们从来没有会要求你们去计算的，为什么？因为没有什么意义。那我们都用一个叫做 SPICE 的一个 simulation program。那 SPICE 呢就可以给你这个 curve， 当然了，这 curve 是我再讲一次是 T， 所以以后你要去把那个 SPICE 搞到，我已经请一位同学，他已经毕业了。我自己有安装的 SPICE。不是，我就怕你所安装的 SPICE 跟我们用的不一样哈，我们还是要用同一个。因为不一样的话，做出来的结果会不大一样。OK 哈，那么这个不过大概是差不多的了，差不多。好，这个 SPICE 会给你这条线 ，SPICE 也会给你这个东西，所以你就求一下就看出来了。OK， 就看出来，这个 VDS 和 IDS 啊都可以看出来。OK， 那么这个就是在我们的书上面讲义上面呢，就是已经到了第8页。好，大家看到第8页了哈。好，再下一章。